明星夫妻怪癖大揭露，睡觉挖鼻孔还把鼻屎粘在我头上，一早上起来梳头发的时候发现把头发都打结。我觉得你讲这个话好像没有什么证据，也有可能是你自己挖然后自己粘的。没有，因为有一次我睡到一半的时候发现有人在玩我的头发，睁下眼睛就看到你正在挖鼻孔然后抹在我的头发上。的时候，把头发上的鼻屎。今天晚上10点，重新打分吧。